8月12日，蔚来汽车公布了2021年第二季度的财报，各项指标都在逐渐的回暖，业绩也在稳步的上升，大大超出了我之前的预期。但是横向对比看来，与小鹏汽车、理想汽车之间的关系却发生了一些微妙的变化。蔚来汽车的另一个危机似乎也开始初露端倪。这一期视频一起来聊一聊，在新能源汽车竞争如此激烈的今天，蔚来汽车未来还有没有未来，还值不值得投资者们继续投资？我们先从第一部分来看一看蔚来汽车的基本数据盘点。我们先来看一看本次财报的最基本的数据盘点。先说说营收方面吧。财报显示，蔚来汽车第二季度的营收 84.48 亿元，同比也就是比去年这个时候增长了 127.2% 左右，环比也就是比上个季度增长了 5.8% 左右。再说说亏损，2021年第二季度公司净亏损 5.872 亿元，比去年的第二季度下降了 50.1%， 但也比今年的第一季度增长了 30.2%。Non-GAAP 的净亏损为 3.358 亿元，比去年的第二季度下降了 70.3%， 也比今年的第一季度下降了 5.3%。这个季度归属于普通股东的净亏损为 6.593 亿元，比去年第二季度减少了 45.4%， 也比今年的第一季度减少了 86.5%。归属于普通股东的 Non-GAAP 的净亏损为 3.357 亿元。而在汽车的交付量方面，蔚来汽车2021年第二季度的汽车交付量为 21,896 辆，将近22,000辆左右了，比去年的这个时候同比增长了 111.9%， 比上个月环比增长了 9.2%。其中 ES8 的车型交付了 4,433 辆， ES6 的车型交付了 9,935 辆， EC6 的车型交付了 7,628 辆。而最后蔚来汽车自己也估计，蔚来汽车预计2021年第三季度的交付量将达到 2.3万辆到 2.5万辆之间，相比去年的那个时候增长约 88.4% 到 104.8%， 比今年的这个季度增长约 5% 到 14.2% 左右。总营收将在 89.13 亿元到 96.311 亿元，比去年的这个时候增长约 96.9% 到 112.8% 左右，比今年的这个季度增长约 5.5% 到 14% 左右。以上便是这次 Q2 季度的数据盘点，看上去是不是还挺不错的，继续维持着同比 100% 以上的增长率。我当时也是这么想的，但是如果我们横向的对比来看看的话，对比另外两家新能源的中概股公司小鹏汽车和理想汽车来看的话，蔚来汽车的数据却是排到了最后，貌似也是从这个季度开始，原来作为领跑者的蔚来汽车在量产数据上落后于小鹏汽车和理想汽车了。因为之前一直蔚来汽车都是一个领跑者，到了这个季度直接被另外两家反超，并且在销售数据上来说也是落后于小鹏汽车和理想汽车的。这个结果来的有点意外，蔚来汽车到底是怎么了？这只是这个季度的单独情况，是因为其基本面发生了变化，还是蔚来汽车出现了新的危机？接下来我们来细细聊一聊这个变化产生的一些原因，以及蔚来汽车还值不值得未来继续投资。我们来盘点一下蔚来汽车的基本面。对于一家公司基本面的判断，我其实最看重的是公司的创始人的背景。从小的来说，创始人的意志决定了公司意志的未来发展。从大了来说，从国内的整个创业市场和投资环境来看，创业成功率最高的往往是那些连续创业者，也就是之前有过成功的创业经历的那些创业者。这样的创业者所能累积的信用才是最大的。在创业市场中，信用也就意味着你能拿到多少钱，有多少人愿意相信你，又有多少人愿意为你打开资源。所以下一次当你在判断一家初创企业的时候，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判断一下，可以筛选掉市面上绝大多数成功率非常低的那些企业了。蔚来汽车的创始人李斌可以称得上是货真价实的伴随着中国互联网成长起来的一批创业者，就连他自己也戏称自己是互联网老妖怪了。他大学时期学的是社会学，辅修的是法律及计算机，这里的社会学其实还蛮关键的，之后我会提到，这里留一个小小的伏笔，并且在中国几乎是最好的大学北京大学完成的学业。大学时期也就是1996年就创办了北京南极科技发展有限公司，这家公司是当时中国主机托管服务商的先驱。紧接着1997年又创办了科文书业技术信息有限公司。到了2000年6月，李斌又创立了易车服务网。02年年底，李斌又和公司高管共同创立了新易互动
广告有限公司。而随着2021年易车网在美国的上市，李斌也一跃实现了财富自由。光从时间线上来看，李斌的背景就可以看出他算是这一辈子都在和车在打交道的人了。从他上大学开始就有做过和车相关的创业，之后又有不断的连续创业，而他后来做广告公司的经历，其实也在为他做未来汽车奠定了基础。有没有发现未来汽车是所有新能源车企中营销做的最好的，不管是自家的 APP 还是微博公众号等各类第三方平台的运营情况，再到最后的真正留存下来的活跃粉丝，都与李斌当年广告营销方面的创业经历有离不开的关系。我之前所说的创始人的意志决定了公司的意志判断，其实也在此处得到了一个验证。而从另一个角度来说的话，对于现在的很多未来准备创业的年轻人来说，年轻的时候不妨多做一些不同的尝试，积累这些经验，也许在人生的哪一个时间点真的会形成一种合力，默默的为你之后的成功助力。我也希望可以鼓励我自己不要放弃，创业没有白走的路，条条都算数。而说回到李斌的背景，连续成功创业的背景帮助他在创业市场中积累了不少的信用，所以在李斌做未来汽车一开始的时候，其投资人阵容就是非常豪华的。高瓴资本的张磊、小米的雷军、京东的刘强东、腾讯的马化腾等等都是他的投资人，并且直至现在，在我之前工作过的陆琪博士的奇迹创谈中，也力邀他成为了我们的联席合伙人。从种种迹象表明以及各种信息的验证之后，李斌这个人，这个创业者的背景非常过关，单纯就靠这一点，我就至少可以判断这个公司这个项目是不太可能出现系统性的风险的。这里我非常想要引用一句巴菲特老爷子的一句话，一个人需要用一辈子来建立他自己的信用，但是毁掉它却只需要1秒钟。没有一个人会蠢到故意将自己一辈子建立起来的信用毁掉，尤其是对于创业者来说。所以李斌从这个角度来说，李斌才是那个真正的拼了命的也会想要让自己的这家企业成功的人。而作为我个人来说，我是非常乐意找到这样的企业去投资的，有过成功的经验，有良好的信用积累，刚好这次的创业还是前面几次创业的经验积累。当这3个条件都满足的时候，我的心中就是很有底气的。至少在人这一块选公司已经算过关了，而未来汽车毫无疑问相当满足这一点。而说完了公司的人品之后，咱再来说说投资的另一品，那就是产品。在未来汽车的产品定位上，李斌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将未来汽车定义为了高端车，瞄准的市场就是奔驰、宝马的市场。未来汽车的量产车型普遍售价在40万以上，同样是电动车，李斌在车的定位上选择了与特斯拉、小鹏、理想完全不同的策略，先占领高分市场，并持续的在高端车市场发力。所以这个地方就联系到我之前所找到的关于李斌的背景信息了。我真的还想再提一提李斌的背景信息，你们可别嫌弃我啰嗦哈。还记得李斌当初大学主修的是什么学科吗？社会学。我个人觉得这个学科是有为李斌做出高端车的定位策略提供辅助的。社会学中的阶层概念、部落概念等等，从始至终贯穿了未来汽车的品牌核心。当然这不会明晃晃的告诉你，你要自己去慢慢的去接触这个品牌，你自然而然就会有感觉了。车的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子，除了承担很大一部分的使用价值之外，高端车还承担了象征使用者身份和社会阶层的一个炫耀性作用。新的品牌一旦在大众心里面建立起认知，让大众潜移默化的觉得你就是高端品牌之后，其实很大程度上在定位形象这个层面上，你的这个 IP 就已经是树立成功了的。从而接下来就会自然而然的开始形成新能源品牌上的鄙视链。原先在燃油车时代，奔驰、宝马的车主看不上大众车，大众车的车主看不上本田、丰田，以此类推。由此可见，汽车是有鄙视链的。汽车和其他的消费品还有些许的不同，购买汽车的消费者主要可以分为2种类型，一种是出于需要的需求而购买的汽车，这一类往往会选择更具性价比的汽车种类。在燃油车时期，比较典型的代表就是丰田、本田等具有高性价比的汽车了。而还有一类人购买汽车，除了包含使用的需求之外，还有一定的炫耀因素，更希望自己可以通过汽车来彰显自己的社会地位和身份价值。这一类人往往会选择购买豪华汽车，而且他们更渴望社会地位和物质财富。而未来汽车主打的、瞄准的就是这一部分人的购买力。如果说李斌的社会学背景没有帮助他做出这样一个战略的话，我可是不相信的。也正是应了那句话，创业没有白走的路呀。你看，这不就是和前面的人品的背景分析又形成了耦合验证吗？
这其实也是我常常使用的一种判断方法，毕竟我们与真实的企业内部在细节上存在一些信息差，但是可以通过这样的方式不断的前后因果验证，如果可以对得上的条件越多，这样的企业我也就越有把握去投资。而我们接着看蔚来汽车的用户画像，人均购买的汽车高达40多万，在过去用这个价格购买国产车的还是属于少数，而蔚来汽车能够在这一块市场上面在现在就能做到反超国外品牌，这一点就足以证明李斌大的战略上的成功了。蔚来汽车的整体商业版图也从这个原点而开始展开。说了这么多，但是如果我们细细扒一下蔚来汽车的财报的话，蔚来汽车在高端车的这个市场份额其实是通过高营销费用、高增值所换来的，而在过去的一个季度中，营销费用比上个季度又上升了一些，这其实不难分析出来，主要可能是来自于营销、售后服务人员的工资等支出。另外无独有偶，蔚来汽车的另一个危机也体现出来，那就是量产数据。从最新的7月的销售量来看，蔚来、小鹏、理想在中国这3家新能源电动造车新势力中，蔚来汽车开始有了明显的掉队。通过这张图就可以明显的看出，蔚来汽车开始显得有些掉队。理想、小鹏7月份交付量双双突破了8000辆大关，同比增长均超过了200%。蔚来汽车则以7931辆的交付量，在新势力中首次降至了第3位。这一点其实也是这次财报让不少投资者开始担心的主要问题了。后来我去翻看李斌的采访记录，其实这个问题李斌早在之前的一次采访中就已经有讲到，他很早就有料到蔚来汽车的量产可能并不会是这么多造车新势力中最大的那一个。蔚来汽车在这里和其他的车企的量产关系有点像是奢侈品和淘宝同款的比较。蔚来汽车走的是高端车的路线，并且李斌一直都有强调他们的车做工有多么的精良，细节有多么的精细，人工有多么的耗费进去。也许他想为我们塑造出一种感觉，让我们把蔚来汽车的整个品牌形象比作是汽车中的奢侈品。你有见过哪个品牌的奢侈品是给你走量的？其实这也是李斌煞费苦心所要营造出来的一种高端车的形象所必然付出的代价。但是说实话，汽车这种东西，尤其是电动车，如果在电池性能都差不多的情况下，整车之间的差别并不是很大。所以如果单纯在比拼汽车的造车技术上，现在当其他的新能源汽车都起来的时候，蔚来汽车的领先优势其实并不大。所以这个量产能不能再重新领先，我觉得还是蛮关键的，这会直接影响这个品牌的汽车在整个市场当中的占有率，再往后就是整个企业的基本面了。但是现在还只是初露端倪，到底是蔚来汽车的危机还是其销售策略所导致的，现在还是比较难以判断的。我觉得需要之后持续的关注它的财报之后才能判断。那么现在你要不要关注订阅一下我的频道呢？并且打开小铃铛提醒，这样子等到之后新的财报出来了之后，你就可以第一时间接收到我的通知啦。好了，继续说回到这次蔚来汽车也给出的一个危机解决方案。这次的财报除了量产数据之外，我也看到了一些新的亮点，也是验证了我很早之前的一个判断。我之前的判断是蔚来汽车会先坐稳高端市场的格局，之后再来进军低端或者大众市场。品牌效应也是这样，高端品牌进军低端品牌往往是会设立子品牌，我买不起你的高端品牌，我还买不起你的子品牌吗？这其实很像是奢侈品之间的关系，买不起 LV、迪奥的用户还可以选择 MK、Coach 等轻奢品牌呀。最直接的就像是 Versace 和 Versace Jeans 之间的关系，我好歹冠了你的名头，至少跟你还有了一些比较强的一些关联吧，至少从用户层面上会是这么觉得。在这次财报中，蔚来汽车也会设立打算进军低端大众市场的子品牌，并且维持一贯蔚来汽车的优质服务的特性，价格会直接对标特斯拉。那么这个时候我觉得这又会是一件非常值得期待的一件事情，对此我还是比较看好蔚来汽车的这个战略的。如果以上的这个条件都成立的话，那么蔚来汽车的这个子品牌是会非常具有竞争力的存在了。试想一下，当你用跟特斯拉差不多的钱，或者用更低的价钱就可以买到差不多的车，并且还有相应的更丰富的服务之后，同时还头顶一个高端品牌的子品牌的光环头衔的时候，光想想就已经足够诱人了。我还是比较看好蔚来汽车这个品牌的，非常想要看看蔚来汽车未来究竟会是怎么样的。那我们
一起来用这期视频的判断来见证吧。好了，这期视频的内容到这里就讲完了。视频的文稿写到最后，我依然不能说自己完全看透了蔚来汽车。这期视频的信息量之大，关系之复杂，是我之前完全没有意料到的。除了非常多明面上我们都能看到的信息之外，我还整合了自己私人关系上所了解到的一些信息。这些内容是很难在10分钟、15分钟的视频中一次性讲完的，所以我在视频制作的时候，将整个内容拆分成了几期视频分别上线，之后也会随着时间的变化，持续更新一些跟新能源相关的企业和投资资讯。如果你感兴趣的话，记得订阅我的频道，也别忘了赞好这期视频哦。好了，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我们下期视频后再见吧。